在我使用了一段时间之后，我决定把心得摆在影片的最前面，因为它真的太好用了。很多人会用电蚊拍来电蚊子，但是电蚊拍其实有一些缺点，比如说你电到蚊子的时候，可能会散发出烧焦味，那个闻起来其实蛮不好受的。那另外一方面，我们常常会听到蚊子在里面发出啪的声音，那个时候往往蚊子的尸体是被炸开的。那炸开之后呢，空气中就会飘散着蚊子细微的尸体，那这个东西可能会掉到你桌上的食物、桌上的饮料里面，甚至被你吸入到你的身体里面，想一想我都觉得很恶心。而且啊，因为电蚊拍有电，然后我们被电到会痛，所以如果蚊子停在我们身上的时候，我们不太会用电蚊拍直接去靠近它，而是把手晃一下让蚊子飞起来，然后再用电蚊拍去打它。那这个过程中蚊子就可能会跑掉，或者是说有时候在睡觉的时候，你会听到这个耳边有蚊子的声音。那如果是用这一台的话，其实你只要靠近耳朵一吸，蚊子就直接进去了。所以它真的蛮好用的，而且你也不用担心被电到，然后也相对的安全。那这到底是怎样的一支捕蚊神器呢？我们就从影片的开头开始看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宇。今天我们收到了厂商寄来的一个东西，听说是一个灭蚊神器。那我们先把它打开来看看吧。噔噔，就是这一支看起来像雷神索尔的锤子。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好了，它叫做吸霸捕蚊新法宝，它是一个吸蚊子用的。好，我先把它打开来。噔噔，就是这个。吸霸手持捕蚊器，然后它是台湾制造的。它这边有提到，它产品要使用三颗 2A 的碱性电池，因为碱性电池它的电力比较强，那它的风力就会比较强劲，这样子吸蚊子呢，蚊子就没地方可以跑。好，那我先把它整个拆开来，然后再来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东西要怎么去使用。好啦，这个就是吸霸的本体，然后这个是伸缩杆，等一下再来讲它。那这个吸霸的本体呢，它这边有写 on 跟 off。那 on 的话呢，就是你把它往这边转，它就会打开，然后会开始吸蚊子。那吸进去之后，你就把它转到 off， 它就会关起来，蚊子就会被困在里面。那这个设计是你在吸的时候，你打开到 on， 蚊子不会飞出来，你不用紧张，就继续吸你的蚊子。所以这边看到一只蚊子，你就打开，然后去吸它就好了。那你转到 off， 它就会被关在里面。基本上蚊子在里面通常关个一天应该就会挂了啦。那如果说它可能吃比较饱，也许就可以关个两三天。那这个好处是，我觉得如果抓到蚊子之后啊，我可以直接把它饿死在里面之后呢，把它打开然后倒出来就好了。这样的话呢，完全不会弄脏你的手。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对我来讲是还蛮好用的，因为我弟就很喜欢用电蚊拍。那我等一下再来讲电蚊拍有什么不好的地方，我非常讨厌电蚊拍这个东西哦。好来，那先讲一下东西怎么用吧。首先装电池的地方，这里这个把它打开来，里面这边要装三颗碱性电池。好，那我们先把电池给装进去。把电池都装进去之后，我们这边只要把它转到 on， 然后它就会有风，那这个地方就会把蚊子吸进去。这边还有一个 LED 灯，可以帮助你照着这个蚊子这样子，就在比较暗的地方可以直接照。那这个头也是可以去转的，所以它没有死角，你在各种地方都可以抓。好了，所以你把它打开的时候，它就会有风在吸嘛，所以这时候蚊子里面原本有的蚊子它是飞不出去的，你就可以把新的蚊子给吸进来。那你一关起来之后呢，它就被关在里面了。那这时候你可能会想说，我一打开它就开始吸，那我要怎么把它倒出来呢？其实是这样的，这边有一个解锁的按键，你把它压住，然后拉起来，这样呢，它就断电了。断电了之后，我们才去把它倒出来，就打开，然后把蚊子全部倒出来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一个基本的使用。那当然，我们也可以再加上这支伸缩杆。那伸缩杆的话呢，它是可以伸缩的。我好像在讲废话。好，拉起来，这可以伸缩。然后你就可以把它插进去这个里面，像这样。那这边有一个这个头 ，OK， 这个头呢，我们把它压下去，然后放进去里面，所以像这样压进去，然后放进去，它就会扣住。所以呢，我就有一支很长的伸缩杆，可以去吸这个蚊子，比如说它在天花板，就伸过去，伸过去吸这样，其实整支是蛮长的啦，对，这样子。那你也可以拿横的吸，这样，然后就过去，这个东西是还不错。那
你们都知道我店里面蚊子非常多嘛，所以呢，等一下我们就把这一只带回去我店里面，然后我们来看看可以抓到几只蚊子。刚好我今天要回去开店，就一个下午的时间来抓抓看吧。好，那个棒子上面有一只蚊子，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捕蚊神器啊，吸把把它开下去，然后靠近它，看能不能把它抓起来。好，它已经消失不见了。好，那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把它打开的时候，这个蚊子呢就会被紧紧的吸在里面，它是没有办法往外飞的。然后这边我们下午的时候，其实我已经抓了四五只蚊子在里面了。好，那当我把它关起来的时候，上面就会关起来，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蚊子关在里面啦。哦，现在在墙角那边发现了一只蚊子，那我们就要拿我们的灭蚊神器吸霸，然后来把它吸起来看看啦。哎，它已经被吸在里面了，有没有？哦，我们可以看到它在里面飞来飞去。哦，那一只活的，就是我们刚刚吸到的。那剩下里面还有很多只死的，哦，这是之前吸的。最后还有一个重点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它这个产品，它是主动的去攻击蚊子，也就是说你看到蚊子的时候才把它打开来吸进去，而不是平常就把它打开一直放在那边吸。哦，这样效果是不好的。那另外一方面，它因为非常的安全，所以如果你家里有小朋友或者是有一些毛小孩的话，也非常适合使用。因为像小朋友他可能不知道电蚊拍是很危险的东西嘛，那你如果蚊子在上面去电的时候，他万一手一挥被电到，从此呢就会对电蚊拍产生阴影。那你使用这个东西去帮你的小孩子或者是毛小孩处理蚊子的问题的时候，他就会相对安全许多。那刚刚我们看了那么多的画面跟我的心得分享，不知道你有没有心动呢？我自己是非常开心有这个东西啦，因为我店里面蚊子真的是还蛮多的。那这一次厂商他有给我一个优惠码，说是要提供给广大的网友们，只要你是透过我的优惠码去购买的话，可以折价100块钱。对，所以呢，我会把优惠码跟购买的网址都放在资讯栏里面，如果你们有需要的话，可以从那边去购买。那记得一定要输入优惠码才可以折价100块哦。这个东西我本身还蛮喜欢的，希望你用了之后也会喜欢它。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了，分享无损于己，有助他人。我是雨，我们下次见喽。